快逃！母亲！燕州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蠢货！你不会以为我娶你是因为爱你吧？我接近你，不过是为了利用你来扳倒将军府，陷害你外祖父一家。我真正要娶的是你姐姐苏林歌。苏浅宁，你是真千金又如何？还不是我的手下败将。这里是漠北的庄子，我不是死了吗？你小声点儿，待会儿二小姐该听到了。听到就听到，怕什么？怎么回事？我怎么回到了娘亲派人来接我回侯府的那天？难道我重生了？你别说了，夫人得知当年孩子被抱错，亲生女儿在漠北受苦，眼睛都快哭瞎了，催着张嬷嬷来接。若是这话传到了夫人的耳朵里，你不死也得扒层皮去。我说的哪里不对吗？大小姐本来是燕京贵女典范，如今好端端的成了全城笑话。浅宁小姐也很可怜，本是千金之躯，却流落乡野，好不容易才能回京。文夏，你别这样。她被找回来，从此锦衣玉食，可怜什么？偏她还要在这鬼地方多留2日，也不管咱们受不受得住。说啊，怎么不继续说了？我倒是不知道什么时候下人还能编排主子的事儿了。你掌他的嘴，好让他长长记性。我可是大小姐的人，你想教训我，也得看看大小姐同不同意。打！嬷嬷救我！二小姐要打我！张嬷嬷，文夏不愿待在漠北，对主子不敬，按照规矩应当如何？侯府上下谁不知道我是大小姐的心腹？张嬷嬷肯定会给我个面子。贱婢，你若是不乐意住下，自己走着回燕京便是，在这里撒什么泼？张嬷嬷，住嘴！二小姐，都是老奴管教不周，让二小姐受惊了。无妨，只是我本以为侯府规矩森严，丫鬟定然也是一等一的，却从没想过会出现这以下犯上、尊卑不分的事情。都说这二小姐粗鄙不堪，愚昧无知，传闻果然不可信。你贱婢，还不赶快给二小姐跪下赔罪！嬷嬷，看来文夏姑娘是不愿意了，还不快跪下！非要让我把你发卖了出去吗？奴婢知道错了，还请二小姐责罚。我倒也不是个苛待下人的主子，可侯府的规矩总归是要守的，不然平白的毁了侯府的声誉。张嬷嬷，侯府规矩以下犯上，该当如何？轻则责打掌心50下，重则发卖。那便从轻处罚吧，如此也不算为难文夏姑娘，也能全了侯府声誉。是。上天垂怜，让我重回3年前。这一世哪怕穷尽一生，我也要护住母亲、兄长和外祖一家，更要让欺我辱我之人付出代价。你也别怪我，要怪就怪你自己命不好，挡了旁人的路。去地府当你的侯府二小姐吧。上一世若非我命大，那时就命丧你手。你以为这辈子我还会任你欺辱吗？既然你找死，那就怨不得我了。小丫头心够好。搜捕逃犯，都出来！把外面的人打发走，否则如何？杀了我？杀你？不，太便宜你了。我可以帮你，但我有个条件。你没资格和我谈条件。把逃犯，把门打开！别忘了，你的命还在我手上。你不想被外面的人抓，我也不想叫人看到你在我的房间里。这样，
我帮你打发外面的侍卫，你替我把那个丫鬟的尸体处理掉，否则就让那些侍卫闯进来，我们一起完蛋。让我替你毁尸灭迹，你倒是打得一手好算盘。快开门！你们是谁？快离开！里面的人可不是你们能惹得起的。事关边塞安危，即使是天王老子来了也得搜。我乃安定侯之女，楚将军外孙女，你们敢搜一下试试？她竟然是楚将军的外孙女。苏大小姐，我可是见过的，凭你也想冒充安定侯嫡长女？谁告诉你们，苏家只有一位嫡出大小姐？统领，要不算了，这里看着也不像能藏人，要真得为此得罪了安定侯，不划算。什么声音？什么声音？本小姐自幼体弱，咳嗽几句还不行吗？苏小姐体弱，还是让我等搜一下为好，免得贼人惊扰了苏小姐。给我搜！站住！睁大你们的狗眼看清楚，这是楚家的专属令牌。安定侯你们不怕，那将军府呢？是小人有眼无珠，不知是楚老将军家眷，多有得罪，还望海涵。滚！是。小姐，看来这边塞地区并不安全，我去收拾东西，尽早启程回京城。可以出来了。不会被淹死了吧？还活着。这是中了无伤之毒。二小姐恕罪，奴婢不是故意的。你们拿这些画像去做什么？这是太子殿下的画像，他中毒轰逝后，皇上下令所有画像都要销毁，老夫人命我们去烧掉。他竟是当朝太子叶安！算你命大遇到了我，否则这无上之毒别人还真解不了。算了，救命要紧。你醒了。苏二小姐成人之危，难道我不该醒吗？若非我成人之危，你此刻未必有命和我说话。你解了我的无伤之毒？无伤之毒非朝夕能解，我如今只能替你压制一时。若想解毒，需每2日施针一次，连续10日。只是什么？我不日抵达燕京，到时施针可能不太方便。我可以随你一同回安定侯府。太子殿下，您身份尊贵，跟我回侯府，这不太好吧？你如何知道本殿的身份？我可是救了你的命，太子殿下这是要恩将仇报。说，你接近本殿是何目的？若我说曾经有幸见过殿下画像，太子殿下龙章凤姿，浅凝倾慕已久，殿下可信？既如此，本殿便隐瞒身份与你回府，相信二小姐也不会拒绝，毕竟二小姐倾慕本殿已久。自是不会。放心，若是二小姐能治好本殿，作为回报，本殿允你一个条件。若是随这位苏二小姐回京，不仅可以清解余毒，还方便掩人耳目调查背后下毒之人。好嘞，
我一定尽心尽力为殿下医治。上一世太子中毒早亡，才让渣男顺势而起，也让那对狗男女有了机会灭了我楚家满门。若是这一世太子无事，与渣男掣肘，苏林阁，届时你们该当如何？你的医术是和谁学的？一个乡野郎中。你放心，我绝对不会让您有事的。哦，是吗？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看够了没有？没有，殿下。有没有人说过您长得很好看？小姐，快到府上了。知道了。这苏二小姐似乎并不像传闻中的胆小懦弱，有意思。二姐姐呢？怎么不见她出来？哼，你是谁？可是二姐姐身边的丫鬟，一副狐妹子样。我不是，我没有。这里是侯府，你一个丫鬟，有什么资格跟我讲话？侯府如地狱，而我却是恶鬼归来。这一世，我定不会任你们随意欺辱。小姐，咱们到了，下车吧。二姐姐呢？怎么不见她出来？果然和前世的招数一模一样。你是谁？可是二姐姐身边的丫鬟。瞧你这一副狐妹子！我与您这般相似，想来您便是娘亲吧？果然，母亲还是如上一世一般，已怀孕4月有余。母亲，这一世我一定护你周全。宁儿，我便是你的娘亲，是你那眼盲心瞎的娘亲啊！是我对不住你，让你流落在外吃了许多苦。宁儿，你怪娘亲吧？有您这么温暖的娘亲，开心还来不及，怎么会怪您？外面冷，别冻着了，咱们进屋说话吧。老夫人那里还等着呢。这个贱人哪里来的底气，竟敢对我们视若无睹！待会见了祖母，我定要她好看。她刚回府，众人自然是捧着她，你莫要为了我冲撞她，免得叫祖母和母亲为难伤心。至于我，还能侍奉在祖母和母亲身边，便已经很满足了。她一个乡野丫头罢了，有什么好捧着的？姐姐，你可是京城第一才女，断没有被她踩在脚下的道理。我定要为你出了这口气。苏乐之这个蠢货，稍微挑拨一下就能为我所用。苏林阁重活一世，我要一步一步夺走你在意的一切。不孝女苏浅宁见过祖母，祝祖母福寿绵长，万福金安。这便是浅宁吧？快快起来，到祖母跟前来，让祖母好好瞧瞧。祖母身上可真香，就像是太阳的味道。什么像太阳一样？二姐姐还真是没读过书，口无遮拦。就是像太阳一样，在咱们漠北，天冷，太阳出来的也短暂，可是那是收成的保障。我们都拜太阳神，因为只要有太阳，我们就能活下去。在咱们圣安朝，只有一个神，那便是皇上。你可知你的这番言语，会将祖母推上风口浪尖，将咱们安定侯府推入万劫不复的境地。皇上是圣安朝百姓心中的太阳，
是我们的天，这没错。但我说祖母是我心中的太阳，又有什么不对？难道我说自己的祖母是太阳，皇上便不再给我们温暖了吗？这是强词夺理，你才是胡说八道。好了好了，明丫头，浅宁她天性率真，又刚回来，你让着她点儿。好孩子，祖母就喜欢你这种直率的性子，以后没事儿多来看看祖母。祖母，浅宁都听您的。苏浅宁一回来，三言两语就讨了老夫人欢心，以后我在侯府岂不是寸步难行？不行，绝不能让苏浅宁抢走我的一切。苏林哥，上一世你让我被祖母厌弃，这一世我定不会让你如意。况且，你以为祖母是真心待你吗？她不过是觉得你有利用价值罢了。如今这才只是开始呢，你便要沉不住气了吗？浅宁妹妹，怎么只瞧见张嬷嬷和初荷跟你回来了？文夏呢？我也不知道她去哪儿了。那还用说，大姐姐，文夏是你的贴身丫鬟，肯定是某人心怀怨恨，便拿文夏开刀，不然怎么会偏偏文夏一人没回来？虽说只是丫鬟，但朝廷律法不得随意打杀下人。若是贸然把人弄丢了，文夏的家人找来，怕是不好交代。我没有随意打杀他呀，是他受不了漠北酷寒，趁着我泡温泉的时候偷走了。不信你可以写信去问庄子上的人，张嬷嬷也可以作证的。文夏的尸体以太子晏安的本事早就处理干净了，就凭你们几个闺阁小姐，还能查出什么花来不成？老奴可以作证，林哥小姐，文夏是您的丫头不假，但她没有摆清自己的位置，对浅宁小姐言行不敬。浅宁小姐也只是罚她责打掌心50，并未为难。可那丫头竟然气不过，自己跑了。竟还有这样的事？这样的丫鬟便是回来了，咱们侯府也用不起。怎么，你还想替她求情？还是说，你还想用她？怎么会？林哥没想到会变成这样，替他给浅宁妹妹赔个不是。这便不用了。还是说，她的行为都是你指使的？自然不是，我怎么会做出这种事？为了个丫鬟，闹成这样，成何体统？这件事情以后休要再提。苏老夫人，你终于按捺不住暴露真实面目，要护着苏林哥了。是孙女不好，刚回来就惹得祖母生气，浅宁愿自行领罚。浅宁，快起来，丫鬟不懂事，怎能怪你呢？严秋说的是，浅宁能平安回来，这事儿就算过去了。老夫人，好了，都不要说了，我有点乏了，林哥留下，其他人先回去吧。是。你怎么进来了？你母亲对你倒是在意得起，这些东西可都是极为贵重罕有的。是我娘亲很好，可惜当年的我不识货，只觉得府上的人都在糊弄我，连娘亲都不在意自己，以为自己的院子远远比不上苏林哥的明安阁，为此还对娘亲心生戒心，真是愚蠢。放心，你如今回了侯府，无论是你娘亲还是你哥哥，都不会让你再受半点委屈。我自然知道，以后我也要护着他们。哼，那你得有那个能力。殿下，脱衣服吧。什么？你来，难道不是要我为你施针的？只要治好了太子，抱稳他的大腿，我的复仇之路又多了一道助力，还能更好的保护家人。殿下，已经好。我想起还有事情没问过娘亲，殿下稍后自行离开便可。他这是害羞了？小姐，不好了，侯爷带了个女人回来，此刻正在门口僵持不下，慌慌张张，成何体统？这个渣爹果然还是如前世一般，在我一回府就迫不及待地将他那养在府外20多年的外室给接了回来。既然这样，那我去会会他们。
竟然让大伯亲自扶着下马车。颜秋，这是江清瑶和南枝。妹妹见过夫人。我娘亲不曾有姊妹，不知道这位是哪里钻出来的远房亲戚？是江清瑶逾越了。哦，原来不是远房亲戚，那为何矫揉做作的自称妹妹？可是存心来占我母亲便宜？你便是从漠北村子里接回来的浅宁，见了父亲也不知叫人行礼，你娘没教你规矩吗？规矩？女儿还当父亲不在意这个呢。你竟敢用这种语气跟我说话，懂不懂孝道为天？父不父，自然子不子。你实在太过忤逆！你敢动他，试一试。母亲，外面风大，父亲即已安然归来，咱们便回府吧。祖母还在永寿院等着咱们呢。你这个孽障，还有脸回来！苏浅宁，你是不是在祖母面前胡言乱语了？父亲既然做得出来，还怕别人说吗？这件事与浅宁无关，这府上的一举一动，哪里有能逃得过我的耳目？你抬起头来，我倒是要瞧瞧，到底是什么妙人，勾得我引以为傲的儿子魂不守舍。江清瑶，怎么是你？姑母，江清瑶给您请安了。真是演了一出好戏。上一世老夫人便和苏成一唱一和。母亲，我与江清瑶已经相守20年，我想给她个名分，抬她进门。祖母，娘亲和父亲青梅竹马，自愿没名没分的跟在父亲身边，受了多少白眼？祖母，祖母，看在母亲不容易的份上，您便原谅他吧。你们既然之前愿意没名没分的跟在父亲身边，为何如今不愿意了？难道之前的自愿都是假的吗？是求而不得的退而求其次吗？还是等着父亲内疚之后再得寸进尺吗？你个孽障，这里没有你说话的份儿。她是我的女儿，她没有说话的份儿，那谁有？苏成，当初是你自己说的绝不纳妾，谁也没有逼过你。如今你自己打破誓言，做出这副样子来，是想把过错都推到别人头上去吗？颜秋，我本以为你会理解我，可没想到……我也没想到，那个出征前还口口声声说一生一世一双人的夫君，凯旋归来便给我带回这么大的一份厚礼。苏成，你这是把我的尊严往烂泥里踩！一个还没进门的女人罢了，连个通房丫头都不如，父亲便要为了她与母亲红脸。祖母，一切都是南枝的错，是南枝急息，娘亲担心男儿找不到好人家，父亲不忍心，便想给南枝一个身份，这才带着娘和男儿回来认祖归宗。他在做出这种事之前，不知道自己的儿女也会跟着被耻笑吗？是蠢钝如猪，纳进门是专门给留下画饼耻笑的吗？你这个逆女！父亲，明日便是安然公主的赏花宴，若是我有什么闪失，传出去父亲名声，只怕不好听。够了，都给我住口！虽然此事不地道，但侯府的血脉到底不能流落在外。不如祖母，还望您三思而行。父亲当初求娶母亲一事，就连皇上都被感动，亲自证婚。今日之事若是真抬了他进门，便是犯了欺君之罪。咱们侯府满门是何下场？您必然比浅宁了解啊，祖母。你与我论血脉，那我就同你谈欺君之罪。我年纪大了，与欺君之罪相比，血脉归属算不得什么。母亲，这件事便作罢了。祖母，站住！这下你满意了？父亲这话是何意？浅宁不懂。你不懂？为了阻挠江清瑶进府，不惜搬出欺君之罪，你将侯府安危置于何地？明知是欺君之罪，父亲却还一意孤行，妄图将侯府置于危机中的人，难道不是你吗？你忤逆父母，牙尖嘴利，乡下长大的就是上不得台面。我苏成怎么会有你这样的女儿？苏成，浅宁在漠北受了那么多年苦，
你不心疼弥补他也就算了，还为了一个没进门的外室这般指责他，你还有没有良心？夫人，侯爷好歹是二小姐的父亲，他怎么能这么跟侯爷说话呢？就是，古人有言百善孝为先，二姐姐怎么连这都不知道，竟然还敢顶撞父亲？到底是乡野长大的，没……你凭什么打我？就凭我母亲是明媒正娶，我是侯府嫡女，而你和你母亲连侯府的门都进不了。苏浅宁，你这个逆女！苏成，你当着我的面还想对浅宁动手，你今日敢动她一下试试？父亲，时候也不早了，你与其在这里为难我与母亲，不如送表姑母女离开。毕竟祖母可未曾允许他们进门。侯爷，都是我的错，我不该回侯府让你为难，连累南枝被人欺辱。江清瑶，娘亲，听说那位被诊断怀有身孕，借口留在府中了，需要我替你解决吗？不用，他们翻不出我的手掌心。这个孩子存不存在，还得两说。上辈子这时候可不存在这么个孩子。我明日有事不在城中，你参加赏花宴，自己要小心些。主子每天一堆要紧事务不操心，成天搁这儿操心人小姑娘的事情，果然是色令智昏呐。主子这耳力也太好了吧，这也能听到。快看，是三皇子，他怎么来了？还真是他，三皇子还是一如既往的风神俊喽。可不是吗？现在全京城都在传太子叶安中了无解之毒，皇上想废了他，立三皇子为新太子。燕州，这一世我一定会让你付出代价。燕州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有些人啊，可别自不量力。三皇子现在是太子的热门人选，可不是你这种大字不识的乡下土包子可以肖想。浅宁妹妹未曾上过学堂，日后学习读书知字就是，曾可嘲笑她。从小在乡下长大，一身陋习，可别传染了我们。大姐是第一才女，妹妹是个草包。苏浅宁，让你跟我斗？苏浅宁，你这种在乡野长大连学堂都没上过的粗鄙之人，也配和我们参加安然公主的宴会？识趣的就赶紧给我滚出去！我是没上过学堂，但也比某些人会说人话。这是安然公主的宴会，轮得到你做主了？还是说你比公主权势大？浅宁妹妹，她并非这个意思。那大姐姐觉得她是什么意思？我长于乡野不假，但我好歹是安定侯府嫡女，外祖父更是战功赫赫的大将军。你们为难战士家属，和匈奴为难我国士兵有何区别？苏二小姐，我家公主有请。公主，是。既如此，便有劳姑娘了。上辈子你们以公主之名算计，不仅让混混侮辱我，毁了我的脸，还诬陷是我勾引他，让我声名临极，被千夫所指。重来一世，既然还想故技重施，我定会让你们自食恶果。怎么回事？明明我已经预判了即将发生的事情，为什么会出现意外？小美人儿，久等了吧？哥哥这就来好好看看你。臭娘们儿，你给我老实点儿！我求求你放了我！我求你！不知廉耻的逆女，侯府的脸都被你丢尽了！丢人现眼的东西，给我收拾东西，滚回乡下去！我们苏家没有你这样的女儿。浅宁，快逃！父亲！难道不管我怎么努力，都摆脱不了上辈子的命运吗？为什么？老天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哎呦喂！别怕，有我在。
你被人点穴了。你谁呀？干坏老子的好事，看我怎么教训你！我要废了你！硫磺口，大家饶命！为何不让我解决他？有人敢算计于我，我偏不如他们所愿。看最后打的是谁的脸。睚眦必报，这性格不错，合我胃口。以后我定要更加小心，这种错误绝对不犯第二次。你做什么？送你去客房换身衣服，还是说，你打算就这样走出去？流氓！流氓可不会提醒你，他们只会做些更过分的事情。苏二小姐要试试吗？虽然我很感激你今天出手相救，但你若继续出言轻佻，我定不会放过你。苏二小姐，你这是卸磨杀驴啊！你是驴吗？三妹妹，你冷静一点，二妹妹定然不会做出与人苟且这种事。除了她还能是谁？这是发生什么事了？你还不知道吧？刚刚丫鬟来禀，有人在公主府偷情，还说那人看着像安定侯府的二小姐。定安侯府的二小姐不是苏乐之吗？不是苏乐之，听说是林哥小姐的胞妹苏浅宁，据说为人粗鄙不堪，大字不识一个，就是个废物草包。她不能做出这种事，原来是乡下来的土包子。这下定安侯府的脸都被她给丢尽了。姐姐是京城第一才女，妹妹却是个废物草帽。这苏浅宁啊，连给苏林哥提鞋都不配。苏浅宁，你是真千金又如何？还不是只能沦为我的陪衬，与他人苟且被抓了个正着。我看你还有何颜面回安定侯府？苏浅宁真是不要脸，偷情都偷到公主府来了，乡下来的就是上不得台面。三妹妹别冲动，说不定这就是个误会。虽说二妹妹从小在乡下长大，但我相信她不是这种人。是或不是，进去看看不就知道了。这种事，你一个未出阁的女子进去像什么话？嬷嬷，你去看看，若是二妹妹，我已经派人通知了安然公主，相信她很快就会赶过来的。安然公主眼里向来容不得沙子，在她的府中发生这种安杂事，这苏二小姐怕是没好果子吃了。谁让她做出此等伤风败俗之事，就是被打死了也活该。哟，苏浅宁，你往日里不是很嚣张吗？怎么如今连头都不敢抬了？二妹妹，你糊涂啊！如今你名声尽毁，以后拿什么和我争？苏浅宁，你做出这种丑事，以为低着头捂着脸，别人就不知道是你？你是谁？苏浅宁呢？怎么会是你？小姐饶命啊！我以后再也不敢了。明明应该是苏浅宁的，为了以防万一，我安排了2批人，她怎么可能逃得掉？发生什么事儿了？这么热闹？苏浅宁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三妹妹这话说的有意思，我不在这儿，应该在哪儿？还是说，三妹妹对我另有安排？你在胡说什么？信不信我撕烂你的嘴？哦，三妹妹这么气势汹汹来捉奸，连人都没见到就言之凿凿说那人是我，不知三妹妹是何意图？我能有什么意图？不过是怕你败坏了侯府名声，连累我们。毕竟你宴会消失了那么长时间，谁知道你去干什么了？二妹妹，你没事真是太好了。要是你出了什么事，我也无颜见到母亲和祖母了。二妹妹，你这衣服可真是好看，比刚刚那套可衬你多了。对啊，我怎么记得方才苏二小姐穿的不是这套衣服啊？消失那么久，现在还换了套衣服。我看啊，那报信的丫鬟说的十有八九是真的。不知检点，哪还有脸出现在这里？真是晦气！你们别这样说，我二妹妹不是这样的人，这其中肯定是有误会。大姐姐，事到如今还为这贱人说话，瞧这狐妹子样就知道不是个安分的。
你疯了！乐之，当姐姐的这是在教你，什么话该说，什么话不该说，张嘴见人闭嘴勾眼，不知道的还以为这是我们侯府的教养。你还有脸说我？自己都做出这么不要脸的事情来，侯府的脸都被你丢尽了！怎么，你亲眼看见了？以后少说些捕风捉影的话，免得你这张脸都不够丢的。那你倒是说说，这段时间你去哪儿了？而且什么事情需要连衣服都换掉？公主驾到！参见公主。本宫将苏二小姐请了过去喝茶聊天，怎么还需要向你们汇报不成？哥，你不是有事儿不过来吗？你府上的人该好好管管。发生什么事了？岂有此理！竟敢在我府上做出这种龌龊事，我非要好好教训他们一番。我虽及时赶到，苏二小姐并未如何，估计后面会有人为难她，你替我照应一二。哇哦，哥哥，你特意找我来说这件事，不会就是为了这位苏二小姐吧？你是不是喜欢她？我只是不希望她出事，毕竟我还要靠她解毒。哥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护着未来嫂嫂的。我哥的眼光果然不错。苏二小姐，无需多礼，若非我让人请你过去，你也不会受这无妄之灾。多谢公主，我与安然公主并无交集，她为何出面帮我？听说你们在为难苏二小姐，回公主，都是丫鬟乱嚼舌根引起了误会，并无大事。你说的轻巧，也是，毕竟差点声名狼藉的人不是你。公主，二姐姐参加宴会换了套衣服，加上丫鬟的话，我们起疑也是人之常理。见鬼的人之常情！苏二小姐陪我喝茶，被茶水打湿了衣服，才换了一套。本宫也换了一套衣裳，怎么，本宫也是偷人？公主息怒，臣女绝无此意。没有最好，还被苏二小姐道歉。苏二小姐，对不起，苏二小姐，刚才多有得罪。苏浅宁还真是好命，竟能搭上安然公主。二姐姐，对不起。你说什么？对不起。这道歉虽然没什么诚意，但我接受了。我已经道歉了，你还想怎样？我总得知道是哪个丫鬟这么大胆，敢空口白牙污蔑侯府小姐。三妹妹，你既然见过，自然是要留下指认一二的。大胆奴婢，刚才就是你诬陷侯府二小姐与人有染的，竟敢污蔑别人，也不知道你主子是怎么教的你。公主饶命啊！是奴婢被猪油蒙了心，一时气恨苏二小姐才做出这种诬陷之事。奴婢一人做事一人当，只希望小姐不要牵连我的家人。多鲜活的一个人啊，真是可惜了。你放心，这件事情本宫会继续让人去查，到时候定会给苏二小姐一个交代。多谢公主。好好的宴会竟然闹出了人命，真是晦气。今天这宴会就散了吧。你下次能不能提前说一下？怎么每次都神出鬼没的？提前跟谁说？你那个叫初和的丫鬟，还是张嬷嬷？那还是算了，要是被他们发现了，还不知道要闹出什么事。老规矩，挽起袖子，准备施针吧。浅宁，听说你宴会上没吃东西，我给你做了点吃的。太子殿下，劳烦你躲一下。本太子绝不会。浅宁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出什么事儿了？
娘亲，浅宁，方才屋内是什么动静？烛灯打了，你有没有哪里受伤？娘亲，我没事儿，我刚才就是放衣服，不小心碰翻烛灯。下次这种小事儿交给丫鬟就行了。来，赶紧尝尝桃花糕。娘亲，桃花糕真好吃。浅宁，快逃！不行！这孩子怎么哭了？没事儿，就是桃花糕太好吃了，喜欢吃，以后娘亲每天都给你做。就知道娘亲最疼我了。浅宁，衣柜里好像有动静。许是柜子里有老鼠。娘亲，时候不早了，你先回去吧。那好吧，有老鼠改天喊下人放点老鼠药。娘亲先回去吧。好的，娘亲。殿下，刚才也是一时情急，殿下应该不会怪罪臣女吧？在安然家中不还胆子大到敢威胁我吗？总不能威胁2次吧？我这小命还是挺珍惜的。你说什么？没什么，殿下，我们还是失针吧。殿下，你没吃晚饭吗？给我准备的。给狗准备的。你怎么还骂人呢？可不是有人狼心狗肺吗？我辛苦赶回来救他，用完就把我给扔了，还问我是不是驴。殿下，您可真记仇。林哥给祖母请安，乐之给祖母请安。坐吧。宁丫头呢？许是睡过了吧？祖母，她明知今日是请安日，还睡过了头，明显是没将您放在心上。哼，真是乡下丫头，没规矩。我听闻当今圣上正在为太子选太子妃，较为属意我们侯府的姑娘，你们最近都给我安分些，莫生事端。祖母，这事儿您应该与浅宁二姐姐说才是，她一向与我和大姐姐不对付。浅宁给祖母请安，祖母万福金安。起来吧。给祖母请安是咱们做晚辈的福分。二姐姐若是觉得勉强，禀了祖母不来便是，来的这样迟叫怎么回事？三妹妹，浅宁妹妹必然是有她的苦衷，不然也不会如此，咱们就莫要苛责她了。果然又和上一世一样，苏林哥想坐实我怠慢老夫人的罪名。祖母，浅宁方才是去做别的事情去了，一时间忘了时间，这才耽搁了，还请祖母原谅。你说原谅便原谅，你这么做可有将祖母放在眼里？国有国法，家有家规。我看二姐姐仗着祖母心软不舍得惩罚你，你便变本加厉。祖母该给二姐姐立立规矩了。都先坐下吧。祖母，浅宁真的不是有意来晚的。说你不是故意的，那你便说说，到底为何来迟了？等的就是你这句话。前2日浅宁一时心急，在祖母面前说错了话，回去后思前想后，觉得有些过分。浅宁担心祖母觉得浅宁是坏孩子，昨天夜里更是辗转反侧睡不着。京城便起晚了，这便是不是你说的将祖母放在心上？你这放在心上的方式还真是清新脱俗。没有起晚，天不亮我就起来了。起得早还来这么晚，你倒是会编瞎话。我没有编瞎话。没编瞎话？那你倒是说说，你起那么早做了什么，才导致你来的这么晚啊？抄写佛经。是做了什么见不得人的勾当吗？声音这么小。什么见不得人的勾当？我早早起床是为了抄写佛经的。还说你没编瞎话？这里的人谁不知道你没念过书，更没进过学堂，大字不识一个，还敢说自己去抄佛经了？你知道什么是佛经吗？浅宁妹妹，你还是跟祖母道个歉吧。其实迟到不是什么大事，祖母会体谅你的。但是你为此撒谎，便是大罪过了。咱们侯府万万容不下这样的人。大姐姐凭什么说我撒谎？我若是拿出证据证明自己抄写了佛经呢？那我便抄100遍《金刚经》。浅宁妹妹，事情总应该公平才是。若是你拿不出证据，你该如何？我也抄100遍《金刚经》。要是大姐姐赌约因你而起，你难道想置身事外？
那你想如何？100遍金刚经。好，我答应。我就不信苏浅宁连字都不认识，还能写出金刚经。哼，有你哭着求饶的时候。好了，一大早吵吵闹闹，像个什么样子？既然姐妹们都是因为你吵起来的，那你便拿出证据来给他们看看吧。一时着急忘了带，浅宁这就回去拿。忘了带！我说二姐姐，你的脸皮可真够厚的，你这回去一趟可是要重新抄一遍拿过来。祖母，浅宁确实写了佛经，我的丫鬟初和在后面，应快到了。强弩之末。初和拜见老夫人。初和，你如何落后了？小姐早起抄经，一时忘使，奴婢未曾追上。你们主仆倒是串通的挺好，佛经呢？怎不见你带来？浅宁，这些当真是你自己写的？是浅宁所写，字不好看，请祖母勿嫌弃。苏浅宁，你给我跪下！你不知犯了什么错，那就让大家瞧瞧。哟，你们瞧瞧，这像是第一写字的人写的吗？二小姐写的。不是说她未进过学堂，这字得练几年才能写得出来？二小姐这不可能吧？二姐姐这手字比我练了10余载都好看，令人刮目相觑。你自己写的丑，还不回去多练，在这里说风凉话。浅宁妹妹为了讨好祖母而撒谎，被拆穿还不知悔改，传出去咱们侯府的姑娘颜面何存？二姐姐，你莫要为了一己私欲，将咱们都夹在火上烤啊！你们一口咬定这不是我写的，可有证据？这便是证据。妹妹似乎并未看全。这一摞佛经一开始确实略丑，但一张张是能看到进步的。绝不可能！练字若是所10张便能练成，我们辛辛苦苦练了10余载是为何？老夫人，这真是我家小姐自己抄的，奴婢在一旁看着，千真万确。你这奴婢，哪有你说话的份儿？三妹妹虽然咄咄逼人，但也没必要行这么大的礼，跟我道歉。够了，阿瑶，扶三小姐坐好。这字帖要真是苏浅宁抄写的，她的才名就要盖过我了。我绝不能让她抢走属于我京城第一才女的名声。笔锋老练，不练几10年，怕是不会成型。我听说字迹可模仿，从手生到熟练皆可模仿，难怪三妹妹不信。喂，一定是她找了人模仿笔记。祖母可看这10张字帖，每张每个字落笔都会习惯性往上提，带些锋锐，足以证明出自一人之手。这有什么稀奇？只要仔细模仿，细节皆可仿出来，如何能证明没找人代写？若真如你所说，我找人代笔，岂会如此愚蠢，当众提出让我写？你骂我蠢？既然如此，那就请二姐姐当众再抄一遍。三妹妹，此事做罢吧，二妹妹不会也情有可原，何必为难她？苏浅宁如此有把握，说不定是在藏拙，不如让此事停在这里。只要不证实是苏浅宁所写，那便做不得数。谁说我不会？既然二姐姐要自证清白，便给她个机会，现场抄来赌悠悠众口如何？我今日非要揭穿你撒谎成性的真面目！苏乐之这个蠢货！好啊，我同意。准备笔墨纸砚。这不可能，这肯定是假的，他不可能写得出这么好的字。浅宁妹妹，你的字写得这样好，怎不早说？早些说了，便没有这场误会了。如今你清白已正，我们给你赔个不是。自证清白又如何？如此一来，你在众人眼中便是掩藏实力、心计深沉之人。大姐，你不曾去过漠北，不知那里艰辛。我能活下来已是幸运，哪敢奢求读书识字？若你哪天去了，
便不会如此轻巧说出那番话了。京城第一才女的名头很快就要易主了吧？既然二姐姐有过目不忘的本事，敢问二姐姐，无苦即灭道，无智亦无德，以无所得故，这句在全文中第几句出现？我只会背，还不曾详细了解过。原来学堂上是这样一句一句拆中学吗？浅宁既有这等悟性，明日便随姐妹们一道去将军府学堂跟先生上课。大家都说女子无才便是德，但我觉得若无才学见识，又何以谈德？且您谢过祖母，说的冠冕堂皇，不过是为了给侯府捧出一个皇子妃。祖母，她从未去过学堂，怎有资格跟我们一起上学？你还要胡闹到什么时候？你身为姐妹，多次为难宁丫头，还不向她道歉？方才是妹妹眼拙，还望姐姐不要放在心上。好了，这件事便到此为止，以后谁都不许再提。若是今后有人质疑浅宁，我第一个不放过。不知那赌约可还作数？这是自然，君子一言，驷马难追，这就好。不如便以1月为期，如何？到时入了腊月，正是祈福好时机，直接当众交给祖母处理便是。《金刚经》5000余字，1个月100遍，怎么抄得完？那是你的问题，我只看结果。还是二妹妹想得周到。老夫人，福顺公公来了，侯爷在前厅招待呢，说是世子在战场上立了大功，皇上龙心大悦，送了赏赐过来。难道真如传言一般，皇上对苏家十分重视，想选苏林哥做皇子妃？这是上等云锦，还有这东珠，我瞧这颜色衬浅宁，便给了浅宁吧。多谢祖母。这些给乐丫头。多谢祖母。你展现了精才剑艺的才能又如何？分到的东西可没比旁人好多少。以前这些东西可都是先紧着大小姐的，现在竟然一个都不给大小姐了。大小姐难道是彻底失宠了？这几个抬到你院子里去。平日里我便觉得你穿戴的太素净了，小姑娘家的，谁不爱穿红戴绿的？你偏要舞文弄墨，嫌那些东西累赘。来，戴上，打扮得漂漂亮亮的，我瞧着也高兴。哎，你这孩子，怎么说你2句还哭起来了？我又没说不喜爱你了，哭个什么？老夫人真是偏心，皇上赏赐的这些好东西都给了大小姐，明明二小姐才是侯府真千金，谁说不是呢？可怜了二小姐，被个假千金鸠占鹊巢，抢走了一切。听说二小姐就得了2匹绸缎，1个东珠，离开的时候低着头，可伤心呢。伤心吗？殿下，你回太子府一趟，看看府库中有没有适合姑娘家的东西，让人送到百衣阁。太子府不够就去公主府取。安然往日从太子府搜刮了不少稀奇珍宝，也该吐点出来当见面礼。是。太子殿下，您还真是个好哥哥。我也没走错啊。喜欢吗？你送的？别难过，那老头赏赐的东西不会比这些好。所以你是觉得我受了委屈，送这些东西来安慰我？这个也送给你。这是什么？你祖母不是送了苏什么哥一个手镯吗？这个送给你。这个玉镯一看就很贵重，我不能要。不值钱的小玩意儿，你要是不要就丢了吧，左右我留着也没什么用。那我还是留着吧，还挺好看的。这个手镯，这可是先皇后要传给未来太子妃的。你送我这么多，我该怎么回谢你呢？你救我一命，怎么感谢都不为过。再施针3次，便可彻底清了你体内的余毒。但你中毒多日，身子虚，我稍后给你开个药方，补补身子。苏二小姐竟说我们殿下身子虚，这个是我能听的吗？你说我身子虚？太子殿下，请别质疑一位大夫的能力。那我身为患者，提出心中疑惑也实属正常。再者说了，苏二小姐没试过，又怎么知道我虚不虚呢？我给你施针。
苏二小姐这么迫不及待，谁迫不及待了？小姑娘脸红的模样还挺可爱。听闻你祖母让你明天一起去学堂上学。是的，我的人查到苏南枝也会去，你小心些。多谢提醒。其实你不必与我这般客气。苏浅宁，你便是有10张字诀练成一手好字的能耐又如何？这做学问可不是依葫芦画瓢。就你这个草包废物，胸无点墨，只怕字都不认识几个，也配合我们一起上学？三妹妹这么闲，怎么100遍金刚镜抄完了？至于胸无点墨，那与赌约上输给我的人相比，他岂不是连草包废物都不如？你骂谁废物？三妹妹，我知道你们之前闹得不愉快，但咱们到底是一家人，莫要离了心为好。是呀，乐之妹妹，咱们才是一家人，不像某些人啊，就知道欺负自家姐妹。哼！你连族谱都未尽，有什么资格与侯府嫡女自称姐妹？算了，我不和你计较。苏浅宁，你不过是仗着你外祖一家才这么嚣张，等我娘一举得男，被父亲抬为嫔妻，看谁还敢护你。浅宁妹妹，我和乐之往日桌子都是并排摆着，你便坐我身后，和南枝姐姐并排坐吧。苏浅宁，就是这座位上，我也要压你一头。好的，林哥妹妹。浅宁妹妹，你快过来，和我坐一起吧。苏浅宁，你阻拦我，不让我进侯府入族谱又如何？只要我讨好苏林哥，我还不是能与你平起平坐？书海阁中位置向来是按排行来论，二小姐邢儿不应该坐在大小姐右侧吗？你要我让位吗？三小姐息怒，奴婢只是实事求是。怎么，不占理便要打人？浅宁妹妹，三妹妹也是无心的，你便松手吧，姐妹之间不要伤了和气。姐妹之间，我和你有血缘关系吗？苏浅宁，不管你高兴不高兴，林哥姐姐就是我们安定侯府的长房嫡女，即便你才是真的那个，而现在你也只能是嫡次女。苏乐之，不管你高不高兴，我母亲是侯府当家主母，而你只是个空有其名的二房嫡女，长幼有序，你没资格在我面前指手画脚。你这个贱人！你竟敢打我！辱没嫡姐就该打，你不服，你去告诉祖母，看她会不会护着你。一个位置罢了，金榜题名时是以名次排行，从不看身份尊卑。现如今确实是我才学最为疏浅，我愿意坐在最后一枚。不过我相信我的实力，我会一步一步做到第一个的位置。真是痴人说梦！林哥姐姐可是京城第一才女，你以为你能轻易超越她吗？不知京城第一才女可敢应战？挑战京城第一才女苏林歌，口气倒是不小。三殿下，我妹妹苏浅宁正与我玩闹呢，让您见笑了。听闻将军府最宠爱苏二小姐，若是能利用她让将军府为我所用，太子之位就是我的囊中之物了。你就是侯府刚接回来的二小姐苏浅宁。苏浅宁见过三殿下。免礼。方才本皇子听说你要挑战苏大小姐，想必你定是才学过人吧？上辈子就是你一句喜欢才学过人之人，我便拼命挑灯夜读，日日夜夜练习写字，想讨你欢心，却讨来一剑穿心的下场。蠢货！你不会真以为我娶你是因为爱你吧？我接近你不过是为了利用你来陷害你外祖父一家谋反，扳倒将军府。否则就你这种又丑又蠢的贱人，连给我提鞋都不配。我想娶的人一直都是你姐姐苏林歌。苏浅宁，你是侯府真千金又如何？还不是我的手下败将。回三殿下，小女子不才，不敢自称才学过人之人。苏二小姐不必谦虚，日后本皇子与你同在将军府上学，我可以相互探讨学问。不必。什么不必？我看你就是怕自己草包一个，到时候露馅儿吧。三殿下，
您才华盖世，而我家浅宁妹妹自小养在乡下，大字不识，如何能与您探讨学问？这就是几位皇子中呼声最高的三皇子，若是能获得他的青睐，我看谁还敢瞧不起我。无妨，大家既为同窗，日后便互相帮助。二小姐若是有不懂的地方，都可来问本皇子。这个苏浅宁，仗着自己有几分姿色就想勾引三皇子，真是不知廉耻。不劳烦三殿下了，来学堂学习知识，不懂之处自有夫子为我解惑。如果不是看在将军府的面子上，就凭你一个乡下来的草包，也配本皇子多看你一眼？二妹妹，三皇子也是一片好意，你怎么能这般态度？况且三皇子才学可是连学究都夸赞不已，多少人想让三皇子指教，还没这个福气呢。既如此，这福气给你吧。二妹妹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我知道你对我心生不满，但也不能牵连三殿下啊。三殿下，二妹妹不懂事，我在这里替她赔罪，还望三皇子不要与她计较。苏大小姐客气了。苏林哥，你我之间关系如何，你自己心里清楚，用不着你在这里假惺惺。苏浅宁，你在家欺负大姐姐也就算了，到了外面竟还要为难大姐姐。苏二小姐，本皇子没想到你竟是这等跋扈之人，快向林哥道歉。不知三殿下以何身份替他出头，还是说你们二人关系好到三殿下能替他插手内宅之事？二妹妹，你怎么能诬陷我和三殿下的清白？你该知道名声对女子来说有多重要，你这是要逼死我吗？浅宁妹妹，你污蔑林哥妹妹的清白，又冲撞了三殿下，快和他们道歉！要是祖母知道了，定会发怒的。你一个外室之女，有什么资格在我们之间三番五次的插话？真是勾栏做派，毫无规矩。苏浅宁，你三番五次话里番外针对我，是觉得我好欺负吗？借此挠花你的脸！听闻安定侯府的女儿品行端正，大方得体，今日一见，也不过如此。他怎么来了？皇兄，你近日不是身体抱恙吗？怎么突然来上学了？闲来无事过来看看，没想到还真是热闹，这么多人欺负一个小姑娘。三皇弟，几日不见，你还真是让为兄刮目相看啊！如若不是我清楚的知道叶安的身体状况，怕是都要被他骗过去了。不过一个不受宠的病秧子，还不知道能活几天呢，连三殿下一根食指都比不上，倒是在这里逞英雄救美，真是可笑。三皇子和太子素来不和，我此番言论应该能让三皇子对我另眼相看。苏浅宁，你再说一遍试试！你竟敢打我！我说的难道不是实话？京城谁人不知，太子就是个活不了几天的病秧子。连庶女都算不得的东西，也敢对我皇兄说三道四，本公主看你是不想活了。公主饶命，是臣女一时失言，还请公主恕罪。既然不知礼仪尊卑，本公主今日就好好教教你。来人，给我把她拖到外面跪着，掌嘴20。公主殿下，太子殿下，我错了，以后再也不敢。三皇兄，你这看人的眼光可不怎么样，下次眼睛还是放亮一点，更要有自知之明，别肖想不属于自己的。苏二小姐，我以后可以喊你浅宁吗？可以。浅宁，你就和我并排坐吧，就在苏林哥前面那个位置。苏浅宁，你凭什么处处和我争？我绝不会放过你的。安然，你今日当众驳了我的面子，那就别怪我这当三哥的不近人情了。燕州这个人气量不大，又爱斤斤计较，今日安然公主当众落他面子，以他的性格，只怕会暗地里动手。苏浅宁，都怪你，若不是你，我也不会被安然公主责骂处罚。等回了侯府，定要让你好。今日第一天去学堂，感觉如何？还不错，比起上一世可谓是天差地别。今日学堂之上，你对苏南之动手，是不是在为我出头？我才没有，不过是担心苏南之的言论会连累侯府而已。我们还是言归正事，赶紧给你施针吧。今天收针这么快，你还有其他事要忙？我是担心老夫人的人过来喊我问话，怕她的人撞见我给你施针。
怎么感觉你好像有预知能力一般，这么笃定？对啊，这可是我的秘密。我跟你说，我可是能预见未来的。预见未来？那苏二小姐倒是说说，未来我有没有娶你？我只知道太子殿下要再这般油嘴滑舌调戏臣女，有没有命活到那个时候就很难说了。那看来我得好好惜命，至少得活到那个时候。二小姐，老夫人请你过去一趟。老夫人，二小姐过来了，叫她滚进来。不知祖母匆匆喊我过来，所为何事？给我跪下！祖母，不知浅宁是犯了何事？你快与你祖母道个歉，莫要真将她气出个好歹来。表姑这话说的好生奇怪，便是道歉，总该说个错出来。敢问浅宁做错了何事？你可是动手打了南枝，还害得她被安然公主误会，在外面罚跪。我没有，我是……你还撒谎！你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还想狡辩？你当大家伙的眼睛都是瞎的吗？我听下人说，要不是二小姐接连3番让三殿下失了面子，也不会有后面的事。而她不仅不知悔改，甚至还对我家南枝动了手。蠢货，被苏林哥当枪使了都不知道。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敢问祖母，可知我为何对苏南枝动手？安然公主又为何处罚她？南枝毕竟是你姐姐，无论她说了什么，你对她动手都是不该。若是苏南枝先动手的呢？南枝性子文静，她为何会平白无故打你？是不是你说了什么？是，我说她外善之女，未入族谱，不配与我们姐妹称呼。祖母，敢问我说错了吗？还是说您承认了苏南枝的身份？这说的哪里话？承没承认，你和你母亲还不清楚吗？那就行。我还以为祖母何时承认了苏南枝的身份。祖母，你要给南枝做主啊！我的南枝啊，你的脸怎么被打成这样啊？母亲，都是苏浅宁，她看我不顺眼，就想害死我。求姑母开恩，不管有没有认祖归宗，南枝都是侯爷的亲生女儿。她被人打成这样，日后还怎么做人啊？求姑母还她个公道吧。这件事情我会处置，你还怀着身子，不能跪太久了，快些先起来。江清瑶不敢起来。若是我与侯爷的孩子问候都会被人当成牲畜殴打，我还生下来做什么？平白叫我心里难受，是我的过错。当年我就不该将他生下来，也好过受了10几年的苦。你这个孽障，还不快跪下！南枝是你同父异母的姐姐，你是如何下得了手的啊？我以为你是在外面自由惯了，性子野了些，但本性善良，是以不曾拘着你学规矩，你便学会了恃宠而骄、蛮横残忍吗？谁说他脸上的伤是我打的？祖母难道不知道，苏南枝因为言语不当得罪了安然公主，被安然公主掌嘴20。若非你，安然公主怎会为难南枝？再说了，你难道没有对她动手吗？祖母这是认定了是我的错。那你可知苏南枝当着太子的面说了什么话？他说太子是个活不久的病秧子，我若是不动手教训，岂不是代表侯府默认了他的话？你当真说了这些话？祖母，我也是被浅宁给气到了，才会口不择言。那你可知你这句话会将侯府置于万劫不复之地，藐视皇族，可是抄家灭族的罪名。祖母，可还是觉得浅宁打的那一耳光有错？好了好了，是祖母错怪了你。祖母，方才您听闻我打了苏南枝，气得要我跪下惩罚我。那现在是他先挑起事端，对太子出言不逊，您要如何罚他呀？你说的有道理，你想如何罚他？二小姐，我知道因为我和南枝的存在，闹得你与侯夫人心中不快。你若是因此嫉恨上我，我并无怨言。但南枝还是个孩子，希望你放过他这一回。表姑，你一个长辈给我一个晚辈磕头，到底是想做什么？莫不是想坐实了我不敬长辈之名？此事若宣扬了出去，我还如何在京中立足？表姑这算盘打的是真好。我不是浅宁，我没这个意思。不是这个意思，是什么意思呢？难道表姑在心里觉得当日所为乃是小人行径，知道自己做错了，所以借机来认错？江清瑶，你这是做什么？
莫不是叫浅宁以后没脸见人？怎么会呢，姑母？我不过是担忧南枝，觉得他冲撞了浅宁，想替他说个情罢了。没成想竟会惹出这样的闲话，还希望姑母不知者不怪，原谅我们母女。母亲，明明是他动的手，凭什么我们还要求他原谅？我不服！你胡闹！此事本就是你有错在先，却还不认错，这是谁教你的？不知祖母打算如何惩处？若是我没记错，辱骂嫡女、栽赃陷害，对太子不敬，应该请家法鞭笞20，以儆效尤。姑母，不可啊！南枝自幼体弱，怎么能受得住20鞭？夫人，我知道你容不下我和南枝，可也不能趁此机会要我们的命啊！谁家姐妹没个打闹，动用家法未免小题大做。再说了，南枝一个小姑娘，20鞭确实受不住，要不就让她道个歉。祖母，方才您以为我犯错的时候可不曾偏袒我半分，如今却要维护一个外室之女吗？谁说我偏袒南枝？只是在这内院动用家法，沾染血腥。祖母要是觉得在内院打人不方便，我便把人拖到外院去。苏浅宁，你眼里可还有我这个祖母？浅宁就是心中有祖母，才不能让祖母落个徇私偏袒之名。来人，把苏南枝给我拖出去，家法伺候。祖母，母亲救救我！表姑，规矩本就不可废，南枝犯下过错，自当受惩处。若是传了出去，反倒叫旁人非议侯府疏于管教。祖母，您以为如何？哎呦，头疼！姑母，您怎么了？二小姐，姑母都被你气得犯了头疼。表姑这话可就有意思了，告状的人是你，惹事嫁祸的人是你女儿，与我有什么关系？姑母可是素有头病之症。正是，没想到表小姐还懂这岐黄之术。姑母，我曾拜神医柳云在为师，习得医术。我怎么不知道我师父何时又收了一个弟子？我这就命人取些冰水，再准备一锅煮开的花椒水，等会儿姑母就没事了。祖母，万万不可！这冰水和花椒水虽能治病，但极为损耗元气，下次若是再发病，便是药石无医。二小姐，这种事你怎可信口雌黄？姑母自小养育我，我怎会用她的安危来冒险？倒是你不让我医治姑母，莫非是对姑母怀恨在心，想让她头疼欲裂而死？宁丫头，你就别为难江清瑶了，她什么性子我清楚得很，就按江清瑶说的法子来。祖母，到时候可别怪浅宁没提醒过你。都下去吧，今日我头疼，不宜见血，南枝的处罚改为罚跪祠堂即可。良言难劝该死的鬼，等到他日东窗事发，看你们还能不能得意。孩子，这次你受苦了，娘亲一定会找到机会替你报仇的。可是娘亲，苏浅宁有将军府的宠爱帮身，我们怎么敌得过他？南枝姐姐，今天你受伤都因为我给你带了最好的金疮药，你赶紧抹上不留疤。看来我今天的苦没白吃，至少让苏林哥站在了我这边。林哥妹妹见外了，姐姐护着妹妹是应该的。再说我今天受伤，都怪苏浅宁那个贱人。傻孩子，你小心点儿。林哥小姐，你过来是帮我们的吗？自是当然，你们为我出头，我定不能让你受委屈。我带了个嬷嬷来帮衬你们，毕竟我有的人在，她定不会太过为难你们。刘嬷嬷，你进来吧。老奴见过表小姐、南枝小姐，客气了。谢谢林哥小姐赐人，你的恩惠，我们母女会记在心里的。表姑见外了，都是自家人，不必如此客气。两个蠢货，真是好收买。苏浅宁，小人难缠，即便我不出面，光江清瑶母女的动作也会够你吃一壶。浅宁，今日你受委屈了，多吃点。娘亲，这点委屈不算什么。苏浅宁，你这个逆女！父亲这是何意？你今日打伤了南枝的脸，你祖母想要息事宁人，但我绝不允许后宅出现子女不和之事。今日我便要请家法打你30鞭，你可服气？我当然不服气。这件事祖母已经调查清楚，苏南枝自己也承认了。父亲为此事来找女儿，可是觉得祖母老糊涂了，判了糊涂案。你少来这套！一个巴掌拍不响，南枝有错，你便没错吗？你祖母只责罚他一人，不过是看你刚归家的份上，可我却要秉公处理。来人，请家法！
我看谁敢！侯爷，今日之事我也了解，是那个外侍女先挑拨，先动手，你竟说是浅宁的错，你这心是要歪到哪里去？南芝不过是无心之失，你却将事情闹大，还说不是你的错。我的错，我是错在没有让他一巴掌打在脸上，还是错在不该直指他对太子出言不敬？父亲这般偏心外侍女，当真是叫人寒心。逆女，一而再再而三的跟我顶嘴，我打死你！父亲，你想明目张胆的宠妾灭妻吗？你胡说八道什么？侯爷今日若是来说这个，那还是请回吧。你慈母多败儿！母亲，你怎么了？气得肚子疼。母亲，您如今离生产也不过3个月，现在快入夏了，您一定要安神静养，切记情绪不可波动太大。请您放心，娘亲一定会按你说的做。明日立夏，上辈子安然公主就是立夏时节遭人暗算，双腿残疾，从此沦为废人。暗中算计，倒像是燕州的手法。这是什么意思？二小姐，侯爷有令，让您在府中闭门静思己过，不得外出。静思己过，他倒是变着法儿的替苏南之母女出头。二小姐，请回吧。若是我一定要出侯府呢？还请二小姐不要为难属下，那属下就只能得罪了。今天我必须出去。学堂之事，叶安和安然公主多次护我，上一世我无力护下我在意之人，这一世我定要阻止此事发生，护住安然公主。苏浅宁这个贱蹄子，打伤侍卫也要离府，不行，我得告诉夫人去。没想到还是晚来一步，当务之急是保住安然的双腿。谁能救救我们家公主？怎么还没大夫过来啊？这可是安然公主，这般严重，哪个大夫敢出面救治？一个不好，可是要掉脑袋的。流这么多血，也不知道安然公主能不能挺过去。我看血，就算能捡回一条命，就腿都被刺穿了，以后估计也是废人。都让开！你是谁？看着还没及低吧？别在这捣乱！不知小姐是哪家的姑娘，还请不要在这种时候开玩笑。我是来救人的。黄毛丫头懂什么医术？别在这哗众取宠！去，滚回家绣花去！公主失血过多，危在旦夕。若是迟了片刻，莫说双腿能否保住，便是性命都难说。我凭什么相信你？若是救不好安然公主，我愿意给她陪葬。好，那就让你试试。公主若是有何不测，你也别想活着离开。洛伊姑娘，公主乃千金之躯，怎能将她交给一个来历不明的小丫头？莫非你现在有更好的办法？别忘了，刚才若不是你护主不离，公主也不会出事。这位小姐有劳了。你一个尚未及笄的黄毛丫头，怎么可能救得了公主？我绝不会让你靠近公主半步。公主情况危急，我以身家性命作陪，你却再三阻挠，到底意欲何为？还是说你根本不想救下公主？哼，你在胡说什么？我看分明是你想借机对公主下手，搭上我自己的命。公主，你快救救公主！事不宜迟，还请将公主挪到僻静之地。此处离望月楼最近，先将公主安置去那里。想救安然公主，我绝不会让你如愿。这是银针刺血，你派人守着外面，没有我的吩咐，任何人都不要放进来。是。站住！你要做什么？自然是送公主一程。你是三皇子的奸细！你知道的太晚了。凭你也想拦住我？
现在正是时针紧要关头，千万不能出差错。你阻拦我，那我就先灭了你！贱人，你偷袭！你这个贱人！你对我做了什么？我是大夫，自古医毒一家，毒药我自然也是擅长的。给我上，一个不留！还剩最后一针了。秦宁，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我就知道你会来。太子，你不是病入膏肓、命不久矣吗？怎么会？你根本没事，是故意放出伤重的消息来迷惑众人。你知道的太多了，不留活口。是。小姑娘别看，我连人都亲手杀个，还怕看这些？我知道你不怕，但我想护着你。苏浅宁，你可要清醒一点，别忘了上辈就是栽在男人手里，落了个满门覆灭的下场。殿下，我该为安然公主取针了。安然公主如今性命无危，双腿或也保住了，但毕竟伤了筋脉，需要卧床休养一段时日。多谢。小心！这还是我那向来不近女色的太子哥哥吗？我一定是在做梦，好疼啊！原来不是梦。我什么都没看到，你们继续，继续。公主，我稍后开一个方子，每日煎服3天，10日后我再去公主府上为您把脉。是你救了我。有人布局想杀你，多亏苏二小姐才救下你的性命。多谢二小姐救命之恩。那我的腿……公主日后好生休养，双腿并无大碍。真的？我还以为我瘸了。从此以后，你就是我异父异母的姐妹，我的太子哥哥也是你的哥哥。安然，口误口误，以后你我姐妹相称，有时间常来公主府走动。哥，我只能帮你到这儿。你眼睛抽筋了。殿下，公主，臣女有一事相求。何事？但说无妨。未免节外生枝，我会医术一事，希望两位殿下能为我隐瞒。好，多谢。是我应该谢谢你，你让初和及时送信，护着安然，又为她医治双腿。若非如此，就算安然能活下来，只怕双腿也废了。不过我倒是挺好奇，你真有预见未来的本事？我总不能说我是重生的吧？殿下说笑了，我自有来信息的渠道，还望殿下不要多问。我信你。你就不怕我骗你，然后设计陷害，顺势埋伏？我相信你不会，也相信我看人的眼光。我喜欢的人不会对我不利。殿下，你喜欢我？你现在才发现，我以为我表现得很明显了。哎呦喂！别怕，有我在。这个也送给你。这是什么？你祖母不是送了苏什么哥一个手镯吗？这个送给你。秦宁，叶安似乎确实对我很好。我回到侯府后，他也一直在护着我。苏倩宁，我喜欢你。抱歉，我还有很多事情没有完成，暂时无心于儿女私情。无妨，我可以等你，等你做完想做的事情，等你接受我。我让人送你回去吧。人都走远了，再个看都成忘妻时了。
太子哥哥，你是不是喜欢苏家这位二姑娘？听闻苏二小姐自小被养在漠北，前段时间你也去了漠北，你们莫不是那时候认识的？这么能操心，你腿不疼了？你不说我本来都忘记了，痛痛痛！我送你回府，这段时就在府中好好养伤。这些礼品是？这些可是太子殿下送来侯府，指名道姓要送给苏家嫡女林哥姐姐的。苏府可不止一个嫡女，笑话！你该会以为这些礼物是太子殿下送给你的吧？乐之，太子妃还未定，这些礼物就是太子殿下送给侯府的，你们挑些回去吧。林哥姐，使不得，这礼物一定是太子殿下送给你的。大伯一下朝就和祖母说了，太子属于我们侯府的嫡长女。太子又如何？我可不想嫁给一个病秧子，守一辈子活寡。看你们一唱一和，听得我都累了。这些礼物，姐姐不如趁现在多看看。妹妹，我一片好心，你这是何意？没有什么意思，只是姐姐可得记住了，有些东西注定不是你的，哪怕占有一时，来日也得物归原主。妹妹何必如此说我？我知道自己的身份，不必你三番两次提醒我。放肆！谁给你的胆子这样跟你姐姐说话？让你在府中闭门思过，你竟然打伤侍卫李府，简直是粗鄙不堪，毫无教养。闭门思过，敢问父亲，我犯了何错？就因为没让你那外室之女的计谋得逞。苏浅宁，我是你父亲，这就是你跟我说话的态度。我回府这么些时日，父亲可对我尽过哪怕一日父亲的责任。你，哼！二妹妹，你怎么能这样跟父亲说话呢？父亲都已经走了，你在这里演戏给谁看？有这个时间，不如回永寿院问问祖母的看法。二妹妹好自为之。殿下，您送给苏二小的礼物被苏大小姐冒领了。浅宁她是什么反应？苏二小姐没有揭穿，那就无妨。她有她自己的考量，你帮她掩护便可。是。太子果真病重，不久于世。果然，太子如传闻一般，活不了多久。确有其事，太子病入膏肓，太医院那边束手无策，据说时日无多了。他这么着急送礼上门，看来是想把这桩婚事定下了。三皇子那边可有属意我们侯府的姑娘？暂未探到口风。如今太子病重，三皇子得势。如果皇上给太子赐婚，我们断然不能拒绝。我现在很担心林哥那丫头未必会愿意嫁过去。自古以来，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。她若是成为了太子妃，我们侯府便也一跃成了皇亲国戚，这是何等的荣耀！日后她就算是殉了太子，也是她的福气。也是，太子若去世了，我们侯府还可用苏浅宁去拉拢三皇子的势力。凭什么要我嫁给将死之人，而要他苏浅宁去拉拢三皇子？既然你们不为我考虑，那就别怪我自己另谋出路。你的出路我已经给你谋划好了，你就等着往里跳吧。楚河，准备马车，我要出府一趟。小姐，这么晚出去做什么？去救一个人。这么晚他能去哪儿？殿下，你可算是来了！再不来，太子妃都要被别人抢走了。发生了何事？苏浅宁呢？殿下，二小姐出府了，好像是去城外救一个男人。本殿倒是要看看，什么男人值得她半夜出城去救。燕州终于让你落到我手中了。要不是直接杀你，后续麻烦事儿太多，你早就没命了。殿下，二小姐这种救人方式好像有一种不顾对方死活的感觉。殿下，二小姐应该是与三殿下有仇吧？二小姐、大小姐一行人正往这边赶来。好了，这里没你啥事儿，你先走吧。每逢初一、15，侯府会有女眷去城外清净寺上香。燕州，你的真爱我给你送来了，希望你不要辜负我的一腔心意。
小心！太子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路过。苏林哥不会想选那条偏僻的路吧？什么动静？多谢。苏林哥搀着三皇子去附近茅草屋了，我们跟过去看看。好。苏林哥，你上一世你冒名顶替的我救命之恩，这一世我如你所愿，希望你到时候能承受住后果。真是天助我也！我还愁如何搭上三皇子，机会就送上门了。看来老天爷也是站在我这边的。真没劲，我还以为会发生点什么呢。殿下，我们回去吧。只怕你认下这救命之恩，也无福消受。怎么了？苏二小姐，你似乎对很多事情都能未卜先知啊。巧合而已。一次巧合，2次巧合，3次还是巧合，这未免说不过去了吧？等到了合适的时候，我会告诉你的。燕安，你放心，我不会伤害你的。我相信你，千宁。我虽然不知道你想做什么，但无论什么情况，我都会支持你。包括太子妃的身份，我许诺你一人。燕安，谢谢你。上次没看到那个野男人的样子，这次可算是看到了。你给我站住！不知父亲有何事？你自己做出的丑事，还有脸问我？我做了何事，值得父亲如此动怒？二小姐，你打伤侍卫出府与外男私会一事，侯爷已经知道了，你还是早些认错吧。身为侯府嫡女，却做出这等伤风败俗之事，我们侯府的脸都被你丢尽了。你再说一个字试试！我说错了吗？刘嬷嬷可是亲眼看见你和男子在望月楼私会。不知检点，勾引外男！本侯今日要是不给你个教训，外人还以为我们侯府没有教养。那我们侯府的教养，就是听人片面之词就妄下定论。刘嬷嬷亲眼所见，还能有假？刘嬷嬷可能拿出证据。若是没有证据，她一个下人，空口白牙诬陷嫡女清白，便是打死了也不为过。你还学会恐吓别人了？刘嬷嬷是你姨娘身边的人，她难道还能说谎诬陷你不成？不过一个外室，也配称我姨娘？二小姐，我知道你不承认我，但南芝终究是你的姐妹。你放心，待我生下腹中孩子，便会离开侯府。我娘亲可没给我生出这么一个恶毒心肠的妹妹。二小姐，夫人，江清瑶，二小姐，夫人身怀有孕，你怎可动手推她？难道要伤及腹中孩子吗？看来这假孕之事快要藏不住，竟是想借机栽赃于我。侯爷，快救救夫人！二小姐当着您的面尚且如此，往后更是堪忧啊！快叫大夫！侯爷，我家夫人一直都是钱大夫诊治，他对夫人的情况最为熟悉，还是请他来吧。快去！慢着，侯府又不是没有府医，何必舍近求远呢？去请府医。二小姐，你不让侯爷去找大夫，到底是何目的？是想拖死我家夫人吗？请府医难道不是最快的方法吗？还是说你们有什么见不得人的秘密？侯爷明察，夫人身体病命弱，这么多年一直是钱大夫调理。我们只是担心府医不了解夫人情况，万一有什么差错，可就是一尸两命啊！侯爷，你别怪二小姐，是我自己没站稳。你别说话，放心，我已经命人去请大夫了，你一定会没事的。勾搭外男，又害我流产，苏浅宁，这一次我看谁还能护着你。江清瑶方才都还为你求情，而你推了她，不仅不承认，还怀疑她另有目的。来人，给我把这个逆女一起押过来。不用，我自己会走。江清瑶，你以为说服父亲请钱大夫就能高枕无忧了？重活一世，我怎会半点准备都没有？我倒要看看你们能不能请来那个钱大夫。刘嬷嬷，这钱大夫怎么还没来？大夫来了，大夫来了。刘嬷嬷，
这是我们唯一扳倒楚言秋和苏浅这两个贱人的机会。夫人放心，钱大夫是我的远房侄儿，他最听我的话。这一次，苏浅宁这个小蹄子逃不了。钱大夫，你快看看我，你是谁？钱大夫不在家，这是侯府的府医。刘嬷嬷，江清瑶怎么样了？快让府医进去诊治。侯爷，要不还是请钱大夫吧？这府医一进去，一切不就都露馅了吗？刘嬷嬷，还是让府医去看看吧。表姑刚刚都出血了，若是有什么不测，那我可就罪过了。还是说，表姑怀孕一事果真是另有隐情？你在胡说什么？既然没有，那为何不敢让府医进去？我也只是担心府医不知道夫人的身体情况。刘嬷嬷，江清瑶身体要紧，你先进去吧。是。完了。大夫，江清瑶她怎么样？孩子可有保住？你这个孽障，心思狠毒，谋害侯府血脉！我今日就打死你！侯爷，表小姐并未怀孕。你说什么？表小姐脉象平稳，并非喜脉，更没有流产。她身上的那些血是鸡血。侯爷若是不信，可请其他大夫过来一验。我就说，我都没碰到表姑，她怎么就摔地上了？原来是假怀孕，还意图栽赃陷害给我。你们说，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若是被我查出有半个字不实言论，乱棍打死！侯爷，我家夫人她也是为了能够留在侯爷身边才出此下策啊！侯爷，求求您饶了我吧！成哥，是我一时鬼迷心窍，但我也是为了能够留在你身边才假装怀孕。看在我服侍你这么多年的情谊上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吧！我只是太爱你了。江清瑶，我自是知道你的心意，这件事情我会跟母亲说清楚的。往后你和南芝便安心留在府中。成哥，你对我真好。父亲，我不同意。这件事情何时需要你的同意？父亲莫不是忘了，方才表姑想要栽赃陷害的人就是我。若非假孕一事被揭发，此刻我岂不是背下了残害手足、心狠手辣的罪名？这件事情是江清瑶不对，我让她给你道个歉。道个歉难道就够吗？那你想如何？既然父亲不打算将这对居心叵测的母女赶出侯府，那就按照侯府的规矩来，家法50鞭。什么？成哥，50鞭？那岂不是要我的命？侯爷，夫人的确做错了，可她也是为了能够留在侯爷身边，还请侯爷留她一命。既是侯府的人，犯了错就该罚。父亲方才对我如是，你们便也该如此。给我把他带下去，上家罚。成哥，苏浅宁，侯府之中还由不得你放肆，谁敢对他无礼，休怪本侯无情。我早料到父亲会偏袒他，今日我便亲自上前。逆女，你竟敢忤逆我的话！你眼里还有没有我这个父亲？二小姐，不好了！侯夫人听说了缥缈阁这边的事，赶来时动了胎气，只怕是要生了。萧亚轩，我不是让人守着，谁敢将这此事透露给母亲？是表小姐屋里的人。江清瑶，等我母亲平安生产后，我们新账旧账一起算。逆女，你还敢威胁江清瑶？我母亲怀孕生产，你半个字不过问，却一味偏袒江清瑶。若我母亲平安便罢，她若是有个3长2短，你们我一个都不会放过。还敢威胁我，反了你！嬷嬷，稳婆请了吗？还有百草堂的神医一并请过来，另外再派人通知哥哥和将军府。是。成哥，且您对我动手也就算了，但她好歹是你的女儿，怎么能这么跟你说话？这般目无尊长、蛮横无理之人，也配做我苏城的女儿？你放心，他打了你这一辫子，稍后我定让他给你个交代。如今言求生产，我先去通知母亲。成哥，你去吧。刘嬷嬷，我们先去秀雅阁看看。不枉费我鼓动江清瑶母女和苏浅宁作对，
看着他们狗咬狗，真是有意思。你来做什么？夫人生产，我自然要过来看看。毕竟日后我进了侯府的门，这孩子也得喊我一声姨娘。江清瑶，你做梦！只要有我在，这辈子都不可能让你进门。夫人，你还不知道吧？侯爷已经说了，过些时日就让我进门，给我和南之名分。江清瑶，看来刚才那一鞭子没让你长记性。苏浅宁，你竟敢打我！你信不信我还能灭了你？夫人，正事要紧。浅宁，我可是带了大夫过来。你母亲这么久没动静，不会是出什么事了吧？快让她进去看看。还不快去！夫人要是有什么事，你也别活了。江清瑶，用不着你在这里假好心。你和你的人都给我滚出秀雅轩！浅宁呐，这生孩子之事你不懂，还是让我带人进去看看吧。你敢进去试试？是发生了何事？这么剑拔弩张的？侯爷，无妨，我与二小姐有点小误会而已。什么小误会？我家夫人知道侯夫人生产，特意带了经验丰富的稳婆进来。二小姐不领情也就罢了，还动手打了我家夫人。我笑你，你表姑也是一片好心，你竟敢打她！父亲，你怎么不问问我为何打她？侯爷，我不打紧的，还是先看看夫人如何了。你母亲怎么样了？如若楚言秋再诞下一子，只怕这侯府以后都得改姓楚。不行，我一定不能让这种情况发生。你这是何意？父亲，稳婆和张嬷嬷都在里屋，您还是在外面等着吧。不孝女，你连父亲都敢阻拦，我打死你！父亲，我也是为了母亲着想，希望您能谅解。小姐，夫人晕过去了，有难产之象，这可如何是好？不枉我在她怀孕之间下了那么多补药，要的就是胎大难产这个效果。你快去看看吧。你们谁都不许进去。浅宁，我知道你不喜欢我，但你也不能用你母亲的性命赌气啊！若是出了差错，可就是一尸两……闭嘴！张嬷嬷，按照这张上面说的做。侯府的事情，什么时候轮得到你一个闺阁小姐做主？我看你就是想害死你娘！浅宁，不要胡闹！女子生产之事，岂是你一个闺阁小姐能指手画脚的？我是过来人，这件事交给我就好。无论如何，不能让楚言秋平安生下嫡子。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们今天打的什么主意，今天哪怕是我死，我也要护住我母亲平安生产。逆女，今日我就让你知道，这侯府到底是谁说了算！给我上，拿下二小姐！都上前，将她拦下！不准你们伤害小姐！楚河，小姐，我无妨，没能护好你。苏浅宁，我是你父亲，在这侯府，你有什么资格同我作对？太子妃的资格够不够？谁给你的胆子说自己是太子妃？对太子不敬，冒犯皇家，我看你是想把整个侯府都拖下水才罢休！来人，给我把这个孽障关到祠堂，没我的允属，不得离开半步。如果是我呢？叶安，太子，侯爷，就是他那个和二小姐私会的野男人，我亲眼看见他和二小姐。侯爷，你这是做什么？这可是太子，对他不敬，你是不是不想活了？什么？太子？参见太子殿下，微臣有失远迎，望殿下恕罪。不是传闻太子病入膏肓，怎么看着不像啊？免礼。不知殿下亲自来侯府，所为何事？听闻侯夫人生产不顺，特意从太医院带了位太医过来，只是没想到撞见侯府这般欺辱本殿未来的太子妃。殿下，
您定的未来太子妃不是微臣嫡长女苏兰歌吗？上次您还让人送了礼物给她呢。侯府的嫡出小姐，难道只有一人？苏浅宁才是本殿选中的太子妃。本以为这次能除了楚言秋这个贱人，没想到苏浅宁这个小贱人竟然勾搭上了太子。你进去守着你娘亲，这里我替你守着。好。楚言秋，你这个贱人，最好难产而死。生了，终于生了！谢天谢地，菩萨保佑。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谢谢你。你娘和弟弟都没事吧？这可真是祖上保佑啊！我这就让人给严秋准备一些补身体的。不用了，我会命人将我母亲送回将军府，就不劳父亲费心了。你还是好好管管你那个上不得台面的外室吧。我差人帮你。严秋是我侯府当家主母，这生产当天被接回将军府，像什么话？侯爷，我们和离吧。什么？我不同意！和离书明日我会遣人送来。浅宁，我想回家了。娘亲，我这就带你回将军府。浅宁，你为何不跟你娘亲回将军府？太子，我在侯府还有事情需要处理，您帮我护好母亲和弟弟。浅宁，你在府中一切当心，我留了几个暗卫给你，谁要是欺负你，直接打回去，有事我给你兜着。谢过太子。成哥，苏浅宁用鞭子抽我，又扇了我一个耳光，难道因为他与太子相好，就不追究他的过错了吗？成哥，你放心，我会给你一个满意的交代。巧了，我也要他给我一个交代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江清瑶假孕又流产陷害我，故意将消息透露给我母亲，在她生产时故意为难，真当我苏浅宁是吃素的吗？成哥，我是为了留在你身边才做出了假怀孕的事情，我真没想为难夫人，不知二小姐为何要这般误解我？浅宁，假孕一事是江清瑶不对，但她好心去看望你的母亲，你怎么能对她动手？这般行径岂是一个大家闺女的做派？今日我就罚你在祠堂跪一晚上，以儆效尤。父亲，你倒是护她的姐，只是你大概还不知道，她与人私通，还妄想混淆侯府血脉。苏浅宁，你为何一再往我身上泼脏水？你究竟想要干什么？非要逼死我才罢休吗？我污蔑你，江清瑶，睁大你的眼睛看看，这人是谁？你老熟人全都交代了，你就没有什么想说的吗？什么老熟人？我压根儿就不认识他。别再浪费口舌了。你们青梅竹马，你为了怀孕找上他，他去你院子的那一夜，可有不少人看见了。只有死人才不会乱说话。成哥，一定是这男的诬陷我，我这就杀了他！你想杀人灭口？江清瑶，你成哥，我怎么会做出这种事情？一定是他诬陷我的，还求成哥快快将他打死，还我清白啊！你拼命保他，他却是迫不及待的要你的命。苏浅宁，你设计算计我！江清瑶，你的心肠实在歹毒，侯爷，你根本不了解他，他屡次私下寻我，谎称怀有身孕，图谋算计。你胡说！一定是你和苏浅宁陷害我，成哥，你相信我，是他们胡说。但你左胸下一颗红痣，也是我胡说的吗？你这个荡妇！成哥，你别听他胡说八道，你快杀了他，杀了他呀！苏城，我和江清瑶早暗通谱曲了，就连苏南枝也是我的女儿。你疼她宠她这么多年，不过是在帮我养女儿。成哥，求你，你还有什么隐瞒我的？你要不说，我现在就掐死你！成哥，我确实骗了你，我没有怀孕，和王源也有来往，可难道真的是你的女儿啊？求你饶她一命！
完了，一切都完了。把他送去佛堂，找人严加看守。站住！父亲，您还有事儿吗？这下你满意了？父亲这话是何意？我怎么就听不明白呢？滚吧！滚出去了就别回来！苏浅宁，纵使太子看上的是你又如何？他就是个病秧子，离死不远了。如今我已经攀上了三殿下，以后你还是会被我踩在脚下。我听说最近三皇子和苏林哥来往颇为密切，还不是拜你所赐。燕州一直以为当初的救命救恩人是苏林哥，对他可谓是有求必应。既然这样，那我再送他们一份大礼。你说，若是燕州知道是苏林哥冒名顶替我的救命之恩，会对他如何呢？你想怎么做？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这是那日我送给他的手镯，还是第一次见他戴上。你看着我做甚？这个手镯是我母后当初留给我的，是她送给未来儿媳的见面礼。啊？那你那么早就送给我，还不告诉我这个手镯的意义？大概在那个时候我就喜欢上你了。千宁，我知道今日你承认太子妃的身份是情势所逼，但我若是以太子妃为嫔，余生只你一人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你怎么就确定今天是情势所逼，而非我真心呢？这么说你也是喜欢我的？你快放我下来！浅宁，我只是太高兴了，带我回去筹备，定然十里红妆娶你过门。我若是以太子妃为嫔，余生只你一人，你愿意嫁给我？小姐，小姐，怎么了？小姐想什么呢？这么入神，脸上的笑意都藏不住。没什么。小姐，缥缈阁内人已经被侯爷发落了，老夫人近来头疾一日重过一日，请来的大夫诊脉，称先前表小姐所用的调理之法太过伤身，损耗内里元气，老夫人身子亏空严重。侯爷得知后震怒，便重重责罚了那人。那苏南之呢？他亲眼看着僵尸没了，受了刺激，神志不清。当初三番四算计你和夫人，如今遭报应也是活该。不过什么？苏南之疯了后，一直说是苏林哥指使的。江清瑶母女一直针对我，背后少不了苏林哥的挑拨。江清瑶母女的仇我已经报了，接下来就该收拾苏林哥和燕州了。等久了吧？有没有想我？三皇子，我已经怀上三皇子的孩子，三皇子妃我势在必得。您轻点。苏林哥，你当初不是设计我想让我被捉奸在床吗？今天我就让你尝尝被捉奸在床的滋味。苏兰哥和燕州在房间，按照我们之前说的做。是。不好了，走水了！快快快，赶紧去通知各院主子，大小姐的院子着火了！大姐，父亲，大姐姐怎么没出来？会不会是被浓烟呛晕过去了？趁着火势不大，赶紧将门撞开，或许还能救人性命。都给我让开！报告神帝！姐姐屋内怎会有外难在此？衣衫尚且未整。孽女，你简直不知廉耻！父亲息怒，大姐姐涉世未深，会不会是被人蒙骗了？你这个下道东西，竟敢引诱我侯府邸！放肆！三殿下，苏城这个蠢货，这个时候还暴露我的身份。侯爷，父亲，你要为女儿做主啊！好端端怎么会走水？一定是苏浅宁，是她蓄意想要害我。大姐姐这话说的可真有意思。我怎么害你了？难道是我把奸夫塞到你床上，再在你的屋里放火不成？够了！还请殿下先去更衣，之后移务花厅，有要事相商。三殿下，你放心，我会对你负责。这个耳坠怎么会在苏浅宁这里？
难道救我之人是苏浅宁？听林哥说，三殿下与小女乃是情投意合，如今又发生这样的事儿，老臣有一个不情之请，殿下可否让林哥留在身边？很快我就是高高在上的三皇子妃了。苏浅宁，你还不知道吧？本殿若是不娶呢？殿下，你说过会对我负责的。你之前也说过，救我之人是你。难道他发现我欺骗了他？还真是如上一世一样冷血无情。可是殿下，我的身子已经给了你。娶你也可以，但我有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他为正妃，你为侧妃。完了，一切都完了。苏二小姐觉得如何？三殿下，您这个玩笑开大了。本殿不觉得是开玩笑。侯爷，两位都是您的千金，不知您意下如何？三殿下，这恐怕不行。为何？因为苏浅宁是本太子看上的人。皇兄这话何意？别肖想不属于自己的苏浅宁，你娶不起。本殿要是你，就先将这些事情解决掉。三更半夜在别人府上被捉奸在床，皇家可丢不起这个脸。三殿下，我怀了你的孩子，你不能不娶我为妻。父皇如今一个孙子没有，苏兰哥怀上了皇室长孙，看来不得不娶了。怀孕了怎么不早些告诉我？方才不过是同你开玩笑罢了。三殿下，我本想等您提亲后给你一个惊喜的。侯爷，还请将林哥许配给我。只是如今林哥怀有身孕，娶正妃礼仪繁琐，不如让他早早进府，唯有这样才能保全林哥乃至侯府的名声。待你生产后，本殿再上书父皇，册立你为正妃。一切全凭殿下做主。苏林哥，如此一来，你和燕州就是夫妻一体，分不开。2个月后三皇子谋反，你也跑不掉。小姐，夫人自从和侯爷和离后，整个人看着气色都好了不少，脸上的笑意也多了。母亲开心就好。我终于改变了上一辈子的命运轨迹。二妹妹，我们又见面了。三皇子被禁足，上下皆不得外出，你这是公然抗旨。抗旨又如何？过了几日，那个位置上的人可就是三皇子。你要谋反，到时候用你来威胁将军府和太子，想必定会事半功倍。带走。叶安，又是你坏我好事！三弟，你已经败了。败？叶安，这可未必。苏浅宁她还在我手里。他人在何处？若是他受半点委屈，我定不会轻饶你。我在这里，我可没有那般任人拿捏。殿下，救救我！你这个废物，派了那么多人给你，抓个苏浅宁还抓不住。三皇子兴兵逼宫，犯下谋逆重罪，即日起罚夺皇子封号，终生圈禁。苏浅宁，全都是你从中作祟，我定不会放过你！你平安无事就好。听说了吗？三皇子造反逼宫，太子殿下受伤昏迷半年之久，终于醒了。举国上下同庆，能不知道吗？据说是定安侯府的二小姐苏浅宁妙手神医救了太子殿下。什么二小姐？她才是定安侯府的大小姐。之前那个苏林哥啊，是冒牌货，跟三皇子和前定安侯逼宫造反，早就死了。据说陛下给他和太子赐婚，马上就是太子妃了。浅宁，此婚一事我事先并不知晓，你若是不愿意，我可以去跟父皇说的。谁说我不愿意了？还是说你嫌弃我？这么说你是同意嫁给我了？是啊，一个视我如生命的人，
我还有什么好迟疑的呢？延安，其实在你昏迷的那段时间里面，我一直在想，我要是当初答应的求娶就好了。现在也不晚。